Hello，Hello，hello。 我这碗汤大概喝了2个多小时，快3个小时吧，差的还没喝完。Hello，Hello，hello。 我怎么？啊，每次都忘记还要去按 QQ。我现在可以按掉靠背，啊，害我每次都等他。哦，没差了。想起来，我今天要去印象空间，没钱去一下印象空间赚一下钱也是好的。我都看完了没啊？啊，还书。要记得，不好意思啊。要记得，我没开台的时候就没有玩啊。没时间，我在困。会长，你怎么连这里都来啊？我看你不是巧合吧，这个。大姐，你真的有够诡异的，最诡异是你。ようこそお越しくださいました。限定菠萝面包，买买买买买。买买买买买买买。当然要没钱啦！人寂寞没有吧？狂流口水是要，然后每次流到那个什么，我一流口水就会醒来，然后就发现枕头湿湿的，妈的还要拿卫生纸垫在上面才能睡。我记得他有什么糖果。对对对，这里好像有个糖果来着。但我也是这么觉得，可是我无法控制啊，因为我又只喜欢侧睡。我在下面。啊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挡到你的路了啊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小时候都很喜欢这样子逆着玩啊，危险。啊、你怎么在这？没关系，我要先去找超市买个东西。超市在哪？每次都忘记星期日有清汁可以喝。流口水好代表没长大。我是觉得，就算长大了也会流口水啊。低声是不是？那我怎么找不到超市啊？超市在哪？卖口罩。好吧，什么？屁股精。啊，找到了，找到了，在这。どれにするの？诶，是吗？不是说在，这是药房。你觉得哪？
そうだろう。バカじゃないの？バカじゃないの？こりゃいいね。こりゃいいね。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。マイクマイク。おお、めちゃん。买东西哦，这买东西买光啦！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。您点心糖果纳豆，雨天限定。哇，爽！买！我没钱啦，没钱啦！哦，剩272元，连台币100都不到啊！最希望的是我身高还没长完，干。Hello。哟，みんな集まってるぜ。大家看请求，我记得有两件。よく聞け。超级虐待狂女学生的情报，这个人似乎把特定的男学生当成奴隶对待。我看我们金枪好像很喜欢啊。大家无视对方人格命令，进行无止境的辱骂等等。不顾他人感受以女王自居吗？真是过分！对他狠狠地鞭打一下比较好。我觉得你比较狠啊。いいだろ。New。霸凌是爱的象征。关。走吧，よし、行こうぜ。喜欢那个以女王自居的霸凌者，被各种调解，哦不对。嗯，异世界导航 APP 好像毫无反应哎。哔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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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哇哦，好恶心的区域啊！有趣米奇，真的。これは。これは。また行ける場所が広がったみたい。マダラメのパルスを消滅させたからなんだよね。多分そうだぜ。多分。随分と曖昧だな。妈的，你只给你承认的人霸凌。不过她长得很漂亮呢。どのくらいの広さなんだ？この。就算长得漂亮，好像也不太好。我啦，对我来说。それは。それは。とてつもなく。有奖没奖差不多啊。肝心なとこふわっとしてんだよな。我可能明天早场，明天中午啦。作戦参謀とかには頼りねえっつうか。もうちょい頑張ってほしい。不过不能讲地点，也不能讲时间。怕大家都去围攻森迪吧。他是努力就能办到的猫。猫だけ余計だよ。まあまあ。よくわからないが、バレスとメメントスは関係しているんだ。我今天才要早点关。对了，不过电台和音响空间是有关联的吧？だったら広さを明らかにするためにも。悪人を改心させていけばいいってことだよな。いちいち揉める必要はないと思うが。惜しい。我其实不太需要踏脚垫这种东西啊。哦，捷径功能只能在异乡空间入口、有墙壁之门的月台以及部分域使用，在其他区域是无法使用。ジョーカー。回家轨道，哦，
就是说天气马桶有点恶心啊，这个天气影响了人们的情绪，甚至还给印象空间带来影响。不只是印象空间，就连里面阴影也受到影响。哎呀，到底会引起什么样变化也全看天气，不过根据用法不同，说不定还能帮上忙哦。在下雨等坏天气日子，印象空间的危险度会有所增加，但同时也是得到更多收获的机会，没有错啦。战斗中其他敌人闯入的可能性更高，偶尔还会发生稀有敌人闯入战斗的情况。真。此外，印象空间内出现的宝箱数量也会增加，路上还会出现高价道具，尽情探索时请活用这些特点。又下，没有错啦。我是272元啊。啊，怎么你们这里也在啊？贝鲁索拉。何かご用ですか？安德鲁上身。囚人をさあ、毛を探りましょう。これで良いのか？それだ。弟弟。可もなく不可もなくといったところですか。過度の力は破滅を招きますよ。老师爷，这个战车我还需要转一罐。可是他要把我的性魂喝掉，那也没什么差啦。可もなく不可もなくといったところですか。饭呢？我还没有雷。灵魂长好几车哦。これで良いのか？这不错哎。引き継ぐ技能を選びなさい。耐性，能量水滴。いくらかは力を授かって生まれる。可。二人とも始めるのだ。我没有去买伊邪那岐，没有。太丑了吧！踏手踏背，但原来是你哦。弟弟，過度の力は破滅を招きますよ。安坐，不好意思。话说，我等皮特西。これで良いのか？那个还没有那个。要不要做个呢？啊，好恶心啊！継承するスキルを選ぶのだ、囚人。おし。新たな力を授かることはないだろう。これはこれは。丑爆了，没有错了。
还有天使核掉。呀，我要先。やめるのです。ジュスティーヌ、お前の担当だ。啊，什么已经没有记录可以记录的人格面具？あなたの奇跡です。哦，但奇红好贵，那应该就直接哦，已经在上面了。囚人をさあ、決さあ選べ。さあ選べ。たどるべき道はこれでよいのか？要把我们天使合掉，哎，这样是可以的吗 ？Hello Hello。これでよいのか？我这只弱点，哦，他们应该不用枪吧？我把我们大天使合掉了，哇！为了保留我们的天使，这样是对的吗？变十八级，最后变十八级。可もなく不可もなくといったところですか。我要为了天使去消耗我们大天使吗？怎么办啊？诶？你看，我觉得大天使跟これで良いのか？发现他们好像带的东西好像差不多，哎，没关系，好不好？既然应观众要求，我们天使，那我们就和大天使好了。不好意思，再见。哎呀，なかなかの力を授かって。可。なるほど。大天使白。看，长太丑了吧。伊亚拉玛是什么？哦，中服恢复好赞哦！哦，洛博士又是哪位啊？长好丑，太丑了。なるほど、これは強いペルソナです。疯鬼。哎，斗牛士哎。過度な力は破滅を招きますよ。需要他。やめるのですか？もう終わりか？じゃあ、じゃあ是我看一下。不好意思，我看一下。雷冰，很好，我好像选对了。手起，合完。叫什么？马尔，马哈加尔，马哈加尔是什么东西啊？马哈加尔我哪里有吗？马哈加尔都只有哈马，没有马哈加尔哎，算了，我要离开了。もう終わりか？回到原来的地方。時間です、囚人。囚人。さてと。
水珠开始。これは。姑且不说月台中途铁轨构造的变，那也只能慢慢去习惯。好，提起憧憬，上吧。上车。可能忘记他的上车不是。他的那个，因为以前开车都是按 R2。怕风就对了，对对对对对，风要的比较少。哎，怎么死啦？怎么就死了？快死啊！为什么你就这样死了呢？不行啦！よし。今の大したことなかったね。シャドウがいるぞ。注意しろ。おや。换了，我要换信。哇，你怎么就死啦？弱点有多重的啊？而且风，因为风他要的魔力比较少。いいぞ、いい調子だ。いい調子だ。研ぎ澄ませ。我这可以绕回来。每次来都不一样。要杰克灯笼，安安安安。安安当当。多等。太痛了吧！我现在才十七等啊。今天只剩下这么少，但钱已经超越我身上的了。其实我可以直接打他吧，没错啦，直接打他就爆了。我就不用用火啊什么的，直接打爆你就好了。Hello Hello。よし。じゃあ。下去的地方。被绕完了。おい、宝箱だぜ。污秽的防具，战战战战。这个喜事件。どこまで繋がってるのか。
这个。行き着くとこまで行けば答えがある。已经逛完了。啊，停车。自动停车，好不好？不用自己在那边瞧半天。但这里很广，也不用瞧半天。和谐剥夺之路，这是哪里啊？地下空间里有一只特别强大的家伙，被他攻击的话，一下子就完蛋了。哎，真的。根本就不能战胜对手，操！哎呦，干！差点没按到。这两只是一样的吗？开朗的木林。都是开朗的木。哎，露苏拉！要看看可以，要看看可以。进去。動かないでもらおう。臭猫每次都不早说，真的。不是做那个，你有好朋友嘞。那背的。嗯。あれ、楽勝すぎた？要待太久是怎么一回事啊？感じる。よしよし、エンジンあったまってきたぞ。よっしゃ、どうしよう。何か。ジョーカー、宝箱があるよ。对，好暗哦。很薄的金钱。是一个探索地图的概念。就是很薄的金钱。車は冷蔵庫ねえのかよ。あ、冷蔵庫ある車あるよね。確かに。あ、来抢我猫车！没有冷，没有冰箱。先制攻撃チャンスだ！其实我干嘛这样的？一个一个打死就好了。我浪费呢？对不起，饶我一命吧。不要，再见。其实他那么烂，我应该跟他要道具。我欠。有余的子。对，又可以下去了。哎呀，不好意思啊，怎么那么烂啊？因为一层吗？感觉我低的。我要钱不给打死，好哦。さて。我が輩にかかればこ。还有一区没有走，哇塞！我说这车能不能再快一点啊？有点慢啊。
个灯可不可以开强一点？我看不太到。干！连续不会停车五十次。久しぶりに聞いたわ。我们现在信，我发现，我们所有的人，所有人，不是所有人，不是，不是今天，是所有人都在呛龙师。这台机子这里被敌人发现，殿堂的警戒程度也不会有变化，都不是殿堂，就是呛他说，刚不就呛说他讲一个很老旧的词吗？你看，应该针对我们龙师，寻找目标，龙师就是被呛的存在。拉队，快到弹沙，弹到团是。怎么做才好？去死啦！真正的坏人其实是我吧？嗯。あれ、楽勝すぎた？我可能也有一个殿堂哦。怠惰。好猛哦！大风，走啦！よし、次の勝ちへ向けて進もう。よし、勝利だな！好少。よし。哼，甘いもない。不堪一击。我们龙丝没有动过，千多块爽。要的。这下去月台，我先来这扭曲空间。去啊！
日线一号。哦，霸凌也太恶劣了吧，根本算恐吓了。要是不让他悔改，霸凌可能还会升级。行こうぜ。こうぜ。俺のせいじゃない。俺のせいじゃない。嘴硬。有些人可是想还嘴却办不到啊。我看成有些人可是想嘴还办不到啊。因为对方不会反抗就霸凌弱者，这种最低的。かかってこいよ。かかってこいよ。正義の仲間。哎呦，好可爱哦！你怎么长这样啊？我一说不是我的错啊，不是我的错啊！哦，我怕。太郎因为恐惧而无法行动，太怕了。いいでよ。幸運拳。お、为什么你倒了？これじゃない。哦。那我可以动吗？不过我应该没办法动啊。先丢个东西好了。啊，太郎因为恐惧而无法行动，那你早说啦！我是只小怪，之前的好像差不多啊，都是小怪啊。这只是因为没遇过而已吧。你看起来一副就是冰的样子，为什么你开？我站错了。我好像觉得你都不怕。哦吼！密室。啊，我回复了。没有中到。密室干。哦吼！死にたくない，你还敢说？哦，钱好多哦，爽！仕方なかった。但是，要是不这样做，我已经不想被人勒索啦。啊？是因为不想当弱者，所以才去当霸凌别人的人吗？我要是不欺负他们，我已经不想再被人霸凌。这家伙真可怜，不是说错的事，还有什么无法还嘴的人吗？那是拜托你们救救我吧！不救，敢？明白了，非常感谢怪盗大人。家伙真会奉承人，那拜托你们，说好了哦。长哥，可以是可以，但是你要向被你霸凌的那些人道歉。哇，不说就走了。蛋白粉，看还是蛋白做的哦。又想，还能继续前进。恭喜！是吧？乳清蛋白。我打一下。エルソノ。さすが。任せて任せて。踊れカルメ。踊れカルメ。
俺たちの勝利だ。よし、勝利だな。转转转转转。さて、手応えねえな。来下车，往下一层楼了。こぎすません。还有更下面的地方。好玛瑙。大家看不出来吗？因为目标不在这里。Hello， 上一次是这只啊。才八级而已。啊 ，resist！ 哎呦！哦，你怕嘞？好哦。把力量借给我。去问父母吧。就是这样。干。真的太傲慢了。去死。奇怪，我家奈奈竟然没有帮我，没有谈判破裂的说。嗯。よし、倒したな。どんどん行こうぜ。どんどん行こうぜ。麻辣。哎呦，叔叔。只要两人相爱，想太多了吧？你像什么？酱汁啊？啊，就咖喱酱啊，白菜。装了一个新的。嗯。那我啥都没做，突然就讲这句话了。目前团队里面会踩人的只有龙狮啊。想被龙狮踩。私の持ちさばきも様になってきたかな。鞭法。様は様で女王様。又是污秽的防具，等等等。好多人哦。エルソラ。そこが。痛い。かっこいい。まだ終わらないぞ。ガチだかんね。超会烧。为什么？不是所有吗？
为什么你还在？俺たちの勝利だ。鮮やかな勝利だ。弱すぎて相手にならないね。自信大人。自信满满。所以是空的。他走了。继续下。啊，要到了。哎，不是哎。哎，是哪里啊？惊叹号，惊叹号。有。哦。然后全部人一起跳下去，叭叭叭叭叭叭，撞飞。车走了耶！喂喂，啊，这里越来越莫名其妙了，是这么卷？哇，喂，这不是后车停吗？これって那 ，Hello Hello， 话说这个区域到底怎么回事？阴影不会袭击我吗？嗯，看来这里和别的区域不同，还蛮安全的。我希望他们攻击我。哦，一个安全区域嘛，张良。そうだな。能察觉并正视自己的阴影，且能操控自由操控的，就是人格面具操控者啊。哦，而且人格面具操控者也不会拥有殿堂，当然其他的殿堂里也不会出现其阴影。压制前的殿堂里有胖沙的阴影啊！不不不，那是他想出来的、啊。别把我跟的东西相提并论。那是从压制前的认知中诞生出来的，与胖沙的本身的阴影不同。能察觉自己的阴影，也能自由控制的就是人格面具操纵者吗？这么一想，能操纵多个人格面具 Joker 的能力果然很特别。对吧，这代表吾辈的眼光很准确，我看这刚好就遇到了吧。不，你也不是非常惊讶吗？どうだ？接下来走。行くとするか。我这里可以记录诶。やるか。区域五，这大这是区域还充斥着阴影，别大意。你不说我也知道啊。一个大秘宝，微风围巾，好哦，太微风了吧？撞！还有比利安安，真的是没有比利了，我需要抓个你。没有那个必要。我也是小哥你。みんないい感じだったね。みんないい感じ。鮮やかな勝利だ。金门风师爷还挺像的。帰りたい。大火。大雷。
くぜ。飛んだってさらに次だ。ブバイ。カヌーやるじゃないか。太动了吧！持续吧，你们。手応えねえな。火焰弾。不良哎、欸，他蹲在地上。原来真的不是我看错，他们真的是不良，像蹲在地上抽烟的感觉。さて、楽勝。大したことねえな。很薄的银钱。是你耶，干！我还花，我还。我只要直接来抓你就好了。棒棒棒！よし、手応えねえな。要到下面去了，啊，每个月台要涨差不多啊，哇，怎么那么久啊？这到底怎么回事？即使哦，靠北哦。
你们啊！こちらの先生だ。你看，男生蹲在地上哦，他靠背了。失去，我第一次看到哎。さて、手応えのない相手だったな。香喽，污秽的防具，我现在有四个了吧？刚好一次可以洗一洗，赞赞赞赞！ここ、あれだよな。なんか出そうだよな。変なこと言わないで、後ろとか気になっちゃうじゃん。ヤシャ、我们你在车上哎。エルソナ！キッサこれが最後の終結の画面、覺得都還蠻帥氣。あれ？楽勝すぎた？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我被揍了！深处，哦，清水的阴影，感觉到月太空的气息。やれやれ。阿罗？啊哈！预告留言就是你们这群猪八戒记的吧？我做了什么、啊？送来听听。